第九课，他的汉语说得跟中国人一样好。Can 他的汉语对，只有是刚刚说得又让嘛跟中国人只有鲁有的那猪猪一样好。猪猪当家人，他汉语说得跟中国人一样好，都表扬啊，只有鲁有表扬的鲁伟。 哪场录讲呢？在教室，萨丁克的妈表人说：“马可，你的中文越说越好了。马可爷，你的名言，中文只有八达只嘎嘎，越说表理越好。讲里呗，哪里哪里啊？别个啦，我们帮。” 环境说得更好，我们帮张老陆在那个王静说的比较高，说得比较高，更好不高呢？怎么好？他录高哪容？他的汉语说得跟中国人一样好，都只有自家表达的只有六六六呗，高呢？王静，王静。 我怎么没听说过这个名字？啊，巴加木路读的美国没标咱们家部长嘞？他是我们的汉语老师，读噶金龙如意丢啥写撇的？中文虽然丢啥丢八大金刚，汉字啊，一样虽然啊，就对。哦，他啥那里在蛋糕店？ 在蛋糕店，是啦，给我们在买，比如在家里也吃了，没三年了，已经吃了三块蛋糕了，面、啥拉、东东、鸡毛、东东、许多比这是这是最后一块，然后送这种，没。你总是吃甜的东西，没没呢，出来啥啥的，啥你的。 会越吃越胖，沙你话你骗你你放心，明再吃吧，我一定不会变胖啊！讲了比话妈妈好不？为什么？阿强呢我们家的人、啊，阿如英啊如的家都很瘦，阿龙啊本家人，吃不胖，啥人没话讲不？ 小龙弟弟，你呢？最后是啊，脑充马了，放心是啊，吃茶的，吃茶用具的，一定得加饱。贺文生在山上，Okay，懂你，啊，在山上，张伯妈就是自噶，我有点儿害怕，俺奶奶里叫的，怎么了？不如去打雷。山越高，路。 越难走，障碍、泥泞、人家烧掉了，看里边，我也越爬越难。那比如我那边这里，一里呗，不用担心，先不管呢？有我呢，我去的离，我对这儿比较了解，我个地步比如那里的那，告诉你。 我们先休息一下，如肉牛肉哪有家族一会儿再爬。那比如马再家了不？看到你嘛，塞币哦，再家了不？好，高明一会儿我们可以从中间这条路上去。好，高明一会儿看到老奶奶，我们阿肉里可以，呀嘞，从中间这条路上去。 你来讲，人家你再加上个，这个人我哈人，他年龄呢，当心是啦，是不嘞？所以呢，比较不比罗了解哪里的不包的，像子啦，形容中间子啦，来讲课文是在小明家，上一页嘛，比如是咖哩，小明，小明，你的眼睛。 怎么跟大手猫一样了？你也没里阿里怎么不露皮白着？跟大手猫一样了？反正我问路外片你阿都，我这几天脚疼，没休息好，我阿苦得劳力去了个阿样感觉，没休息好，啊，刚刚我那没久呀我去医院了吗？ 谁敢做不叫批评啦？谁用做不叫批评啦？医生说什么先问的发表内，他让我休息，都刚刚古、啊、哪一块呢？休息的越多，跑得越快；哪有人压力，跑得越快。到哪两年里？下、这个月的篮球比赛，然哪,哪？ バスケットボールပြိ <noise> ုင်ပွဲမှာနီးနပ်ချန်ကြားမှာမင်းပြိုင်နိုင်တာဒီတိတ်နန်ချန်ကြားတေးကြဖို့ပြိုင်နိုင်တာပေါ့ဒီတရားရင်းရှံရယ်မဲယောနည်းနည်းမှာဒီခြေတော့နာကျင်မှုအတွက်အက်ဖက်မဖြစ်ဘူးတရားမှုမရှိဘူးသက္ကလုံးတစ်ကလေးနေနဲ့ချန်ကြားပါဝင်ပတ်သက်တယ်ရင်းရှံဆိုတာအာတရားမှုရှိတယ်ဒါဆိုရင်ဒီခန်းလေးအတွက်စကပြိုလေးနားထောင်ကြကြရအောင်နော် 第九课，他的汉语说的跟中国人一样好。Lesson Nine，She speaks Chinese like a native。课文一，在教室。Text One，In the classroom。马可，你的中文越说越好了。哪里哪里。 我们班李静说得更好。怎么好？他的汉语说得跟中国人一样好。李静，我怎么没听说过这个名字？他是我们的汉语老师。生词，new words，中文，班，一样，课文二。 在蛋糕店。Text two, in a bakery. 别吃了，你已经吃了三块蛋糕了。这是最后一块。你总是吃甜的东西，会越吃越胖。你放心，我一定不会变胖。为什么？我们家的人都很瘦，吃不胖。生词。 New words。最后，放心，一定。课文三，在山上。Text three, on the mountain. 我有点害怕。怎么了？山越高，路越难走，我也越爬越冷。不用担心，有我呢。我对这儿。 比较了解，那我们先休息一下，一会儿再爬。好，一会儿我们可以从中间这条路上去。生词，new words，担心，比较，了解，先，中间，课文四，在小明家。 text four at Xiao Ming's home <S 小明，你的眼睛怎么跟大熊猫一样了？我这几天脚疼，没休息好，去医院了吗？医生说什么？他让我多休息，休息的越多，好的越快。下个月的篮球比赛你能参加吗？一定能参加，一点影响也没有。 生词，new words，参加，影响。